那你久等了，谁下班？今天找你来呢，实验室想跟你说，提个准备。你不用说，我也猜到了。既然你都破产了，那我们现实点吧。好啊，祝你幸福。你看看你现在成什么样子了。虽然我现在破产了，但是我内心是干净的，不像你内心肮脏。以后你跟我说话注意点，看看你现在什么德行。这是我为你准备的项链，还有烟花，看来呀用不上。向总，我来接你了。不好意思，深夜公司外，董事长对一对男女说着，公司破产了，他们为公司付出最多，董事长无以为报，只有把自己的爱车名表送给了他们，放下一定能东山再起的豪言，董事长便潇洒离去了。这天董事长日常锻炼身体，倒立四小时的时候，有一个美女的包被人抢了，董事长见到后心里在为那位强盗默哀，遇上谁不好，偏偏遇上每天坚持锻炼的董事长。董事长以常人无法理解的奔跑速度和各种动作，三下五除二就追上了强盗，把包拿了回来。交给美女后，女子被他的散发的气场所震慑，上前想要联系方式，可董事长只是说了自己的名字后，就头也不回的走了。留在原地的美女默默说着，早晚把你追到手，董事长究竟能否东山再起呢？和美女又能否再续前缘呢？公司这回破产了，你俩为公司付出了不少，没有啥送给你俩的。这台车就是你开的吧？还有这块表，看看。亮子，别说了，等我东山再起，我还找你俩当我员工。走了。谁家的姑娘长得这么漂亮，这妈呀哎呀妈呀真漂亮。遇到我呀，算你小子倒霉。大哥，大哥，我真跑到你来了，你问制服呢？好啊。好啊，咱们跑了。你说你年纪轻轻，干点啥不好？分点钱包。大哥，我也是有苦衷的。我的孩子得了重病，现在搁医院躺着。医药费我再凑不齐，我的孩子就……天高地厚，咱也要一起走。你再怎么有苦衷，不能拿钱包啊。老爸给我了，这样吧，我现在去做货，这200块钱呢，拿着。哥，放心，没事，行。你拿着吧。把每个黑暗的地方，大哥，我谢谢你，我一定会做好人，传递正能量。留个联系方式，钱我一定还你。无穷的力量，确认过眼神，我遇上对的人，我会间转身，而间陷入红尘，见着几度。谢谢你，要不一起吃个饭吧？不用了，以后出门啊，注意点。
确认过眼神。那你叫什么呀？我遇上对亮啊，我怎么出征？那我们还能再见吗？看缘分吧。其实当山对月光靠近这乡村，我一路的跟你轮回声，我对你用情极深。人家车明天就给你修好，他要没来跑车，我明天直接给你送过去。当我四周像监狱的高楼，紧绷的心跳。哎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在黑夜白昼。哎，干啥呢？哥，跟你打听个事儿，问一下你们这儿招工吗？人只有一条路，同步上天，却满是褶皱。男人一生只做一个梦。我呀，就是那个酒店的老板，以前干过。以前干过。老板，我这车还能不能修了？我看啊，现在给你个活，你的车呀现在不着，你要能把它整着，你想干，你要整不着。在地上走。我四周监狱高楼，紧绷的心跳在黑夜白昼。老板，小毛病。小伙子，你注意点，整两下就能打着火了。男人只有一条路，同步上天，却迷失车中。男人一生只做一个梦。臭不咬牙咬两下啊，来小玲，以后啊你就跟着他干得了。亮子，先把那个科迈罗修一下，那个着急。好嘞。下面问题大不大？这个客户就给咱三天时间，三天时间能不能搞定？老板，以我的手法，今天晚上加个班。明天抽取车吧。行，那辛苦你家了，我还有个哈儿回头了。男人一生只为一个人闯荡世界，去报喜藏忧。好了，宝贝儿啊，一会儿就去了啊。好了好了，挂了吧啊！你来干啥来了？无事儿孤灯三宝殿的。哥，我车坏了，他想给我修一下。我正想出去约会呢，你咋这么事儿今天？那个正好新来个修理工，那手法挺好的，你去找他去吧啊！加班。亮子，出来一下，我妹子那车坏了，给你修一下子啊！我这还有事儿呢。怎么不能是我呀？今天第一天上班，那你先别修了，进屋里凉快凉快，等会儿我喊别人过来。不用了，这车呀，啥毛病都没有，就是该洗车了。哎呀，涵涵，啥时候回来的？回来咋不告诉我一声，我收拾收拾。大热天喝杯水吧，我给你喝去。刚才那个修理工什么时候来的？
那小瘪三啊，刚来的，现在还试用期呢。那是我一个朋友，以后你多照顾照顾他。我走了。慢点开药行啊，慢点，慢点。半身伤痕却留在其中。亮子，不聊了。来了，刘哥。好来了，刘哥。亮子。这孩子啥关系？谁的孩子？你再给我装！就刚才那女孩，你不认识吗？她呀，我不认识。我告诉你啊，亮子，以后离我女神远点，小心我削你。那你久等了，才下班。今天找你来呢。是想跟你说，那个心理准备。你不用说，我也猜到了。既然你都破产了，那我们现实点吧。好啊，祝你幸福。你看看你现在成什么样子了。虽然我现在破产了，但是我内心是干净的，不像你内心肮脏。以后你跟我说话注意点，看看你现在什么德行。这是我为你准备的项链，还有烟花，看来呀用不上。向总来接你了，不好意思，是个人。生命，我要记住你的勇气，像你记住谁的拥抱，像云在天空中。今天的歌儿，谢谢。夜晚的拥抱。不会忘了阳光的温暖，我要忘了你的样子，像别忘了海的味道，放下所有梦和自恼，却放不下回忆的吉他。我在楼下等你嫂子呢，我哪有他电话呀？好嘞。喂，哥，喂，喂。哎，刘总，你这车呀，你这皮卡要完蛋了，难以复活呀，这整的太拉。哎呀，我尽力吧。哥，我有事。行，就这样吧。啊，啥事啊？哥，你能不能让起来那个样子过当司机啊？当什么司机？当司机？这大活你别人能整了，我们亮亮现在干的。哎呀，哥，求求你了。哎，行了。带入我的心事，亮亮，来。那么幼稚，像个顽皮的孩子。啊，手里活没干完呢。活先别干了，以后给我妹妹当司机兼保镖，通知联系。咋的？给我当保镖，你还不愿意啊？啊，他不就我去我中啊？啊，他不就我去呗？你看我去。你别去了，在宿舍啥把我丢了？你去干啥去？哪儿都有你，去拉去拉，你能看啥呀？哎呀，走吧，让我带你去洗脸。
试着带入我的心事。离得太近，欢迎你。用来品味，用来麻醉。风风雨雨后，心中难受。一起在血液里循环着没尽头。男人的手中这天在地上走。让我死守像监狱的牢笼。喂，你在楼管会儿呢？哎呀，涵涵，在这儿呢。咱们走吧。看看啥呀？我的死。兄弟们，一会儿量都到了，必须把他给我办了。放他！你们全去对面等我，看我手势。亮哥来了，等你多时了。你最好在我眼前消失，都他妈死到临头了，还他妈嘴硬。现在走还来得及，把韩给我留下。想让他下车，先从我的尸首上踏过去。兄弟们，我放了。Thank you.